想象一下，如果我告诉你，你此刻正站在一个巨大的迷宫入口，而这个迷宫的设计者早已为你准备好了5个致命的陷阱。更可怕的是，这些陷阱不是暗藏在阴暗角落，而是光明正大地摆在你面前，甚至被包装成了人生必经之路。这不是科幻电影的情节，这就是我们每个普通人正在面临的残酷现实。从你踏进学校的那一刻起，到你步入婚姻殿堂，再到你每天早9晚5的打工生活，甚至包括你刷手机、买东西的每一个瞬间，你都在不知不觉中一步步走向这些精心设计的陷阱。今天我要揭开这个社会最大的秘密，告诉你普通人一生中必然遭遇的5个陷阱。而当你看完这个故事，你会惊讶地发现，原来自己的人生轨迹早已被他人设计好了。第一个陷阱，教育。让我们把时间倒回到1996年。那一年，中国取消了大学生包分配政策。很多人不知道，这个看似简单的政策调整，实际上宣告了一个时代的终结，读书改变命运的黄金时代彻底落下了帷幕。想象一下古代的情形，一个农家子弟寒窗苦读10年，一朝金榜题名，从此鱼跃龙门，成为人上人。这样的故事曾经真实地发生在我们的祖辈身上。70后、80后是最后一批享受到这种红利的人群，他们赶上了改革开放的春风，只要肯努力，就真的能够实现阶层跃升。但是今天，当我们看到每年超过1000万的大学生走出校园时，你有没有想过一个问题：这个社会真的需要这么多大学生吗？答案显然是否定的。这就像一场残酷的游戏，游戏规则很简单，所有人都必须参与，但只有极少数人能够获胜。而那些失败者呢？他们将成为这个庞大教育机器生产出来的合格产品，听话的、标准化的、可以随时替换的螺丝钉。更可怕的是，现代教育系统培养出来的是一群高认知穷人。他们读了10几年甚至20几年的书，以为自己满腹经纶，但实际上却连最基本的生存技能都不具备。他们会背诵标准答案，却不知道如何面对生活中的不确定性。他们能够在考试中得高分，却不知道自己真正想要什么。这让我想起韩国的4当5落现象。在韩国，考生如果一天只睡4个小时，就有希望考上理想大学；如果睡5个小时，就可能落榜。这种近乎疯狂的竞争，已经不再是为了追求知识，而是一场生存之战。而这样的教育模式，真的能培养出社会需要的人才吗？我见过太多高学历的人，他们在投资中亏损严重，甚至破产。因为学校教给他们的都是确定性的东西，有标准答案的知识，但现实世界充满了不确定性，需要的是模糊的正确，而不是精确的错误。更令人痛心的是，我经常问我的学生一个问题：你有自己的兴趣爱好吗？结果大部分孩子都一脸茫然，摇头说没有。当一个人连兴趣爱好都没有时，他的生活该多么单调乏味。但这就是我们教育系统的杰作，它成功地将活生生的人变成了没有个性、没有特点的标准化产品。第二个陷阱，婚姻。前段时间，网上流传着一个有趣的视频，博主采访那些已经结过婚的长辈，问他们结婚的好处是什么。令人意外的是，很多人都给不出答案，更多的是茫然和不知所措。但正是这些自己都说不清楚结婚好处的人，却在拼命催促年轻人结婚生子。这背后到底隐藏着什么秘密？让我来告诉你婚姻制度设计的真相。婚姻从来不是为了保护男性，也不是为了保护女性，而是为了维护整个社会的稳定，降低社会管理成本。想象一下这样的场景，在许多乡村中，有大量未婚的成年男性，他们没有家庭负担，生活欲望很低，这些人往往是社会中最不稳定的因素。如果没有婚姻制度的约束，没有下一代的诞生，社会的劳动力就无法得到补充，整个社会体系就会崩塌。所以，
催婚绝不是单纯的家庭传统或者长辈的美好祝愿，而是整个社会系统的需要。年轻人一旦结婚，就会被房贷、车贷、孩子的教育费用等等牢牢拴住，他们再也没有时间和精力去思考人生的其他可能性。让我给你讲一个真实的故事。我有一个朋友，刚工作2年就结婚生子，按照传统观念，他买了房子，有了孩子，几乎满足了社会对婚姻的所有期待。但现实却给了他当头一棒。房贷、车贷、孩子的教育费用、父母的养老支出，这些如山的压力让他喘不过气来。更要命的是，在房价下跌的大环境下，他已经无力偿还房贷，正在四处打听如何低价处理房子。这就是现代婚姻的真相，它更像是一场捆绑销售。你本来只是想要爱情这朵鲜花，却被强制搭配了一堆牛粪、房贷、车贷、彩礼、婚礼等等高昂的代价。而这些代价足以将一个年轻人钉死在生活的十字架上。更可怕的是，现在的年轻人如果过早地背负这些重担，就会彻底失去人生的其他可能性。他们的20多岁、30多岁，这些人生中最宝贵、最有创造力的年纪，全部被消耗在了柴米油盐的琐碎中。但是，你有没有想过，婚姻真的是人类的必需品吗？随着社会的发展，越来越多的年轻人开始意识到，他们需要的并不是婚姻这种制度，而是更舒适的生活方式。家庭并不一定要以结婚领证的形式存在，爱情也不需要通过房产证来证明。尼采曾经说过，对待生命你不妨大胆冒险一点，因为好歹你要失去它。年轻人不应该总是被传统思想束缚，被时代洪流裹挟。选择结婚或者不结婚，都应该是经过深思熟虑的理性决定，而不是浑浑噩噩地走进为你量身定制的陷阱。第3个陷阱，打工。脱不掉空一己的长衫，这句话最近在网上很火。无数年轻人抱怨找不到体面的工作，抱怨内卷，抱怨大学生烂大街。他们把打工当作从学校走向社会的唯一出路，却没有看清打工背后隐藏的残酷真相。马克思早就说过，打工是没什么前途的。工人挣的那点工资只够勉强维持生活，让他们能够活下去，然后继续工作，根本攒不下什么钱。这不是偶然，而是资本家精心设计的结果。想象一下这样的逻辑，如果工资太高，工人就能攒够钱，不用再受资本家的压迫了。所以工资必须控制在一个精确的范围内，既不能让工人饿死，因为那样就没有劳动力了，也不能让工人存够钱，因为那样他们就会逃脱控制。就像有些老板说的那样，工资太高，不利于年轻人奋斗。这话听起来冠冕堂皇，实际上道出了资本的真实想法。5000块钱就能让一个外表光鲜的城市白领饥饿不死又跑不掉。但是打工真正可怕的地方不在于工资低，而在于它会让你失去太多更重要的东西。首先，你会失去身体的自由。在现代工厂里，流水线工人就像机器的一部分，不断重复同样的动作，组装、粘贴、检查。他们的身体不再属于自己，而是属于那条永不停歇的生产线。在我们进一步探索之前，我们有一个激动人心的消息要告诉大家，我们已经开通会员功能了。现在您可以加入我们的会员大家庭，享受会员专属影片和更多独家内容。别忘了关注才知道，并点击小铃铛，我们将继续揭示更多关于金钱的真相，助你迅速实现财务自由。更可怕的是，这不是人在操作机器，而是机器在操作人。其次，你会失去思想的自由。资本家最在意的就是时间，他们需要你把最多的时间用于工作，最少的时间用于个人生活。即使下班了，你的时间也不属于自己，要么被无休止的加班占用，要么被各种低质量的娱乐填满。刷抖音、打游戏、看直播，这些看似自由的选择，实际上是另一种形式的控制。数据显示，
抖音用户平均每天使用时长超过2小时，很多人甚至超过3小时。这样一个完美的循环就形成了：男生送外卖，女生搞直播，外卖跑累了刷直播，直播播累了点外卖。这不是自由，而是一个更加精巧的牢笼。第三，你会失去自我发展的自由。很多人在美化打工，认为勤劳就能致富，认为依靠劳动创造的财富最干净。但这种想法本身就是一个陷阱。打工最多只能让你维持生存，却无法让你实现真正的发展。更可怕的是，这种贫穷具有代际传递性。社会学家保罗·威利斯在《学做工：工人阶级子弟为何继承父业》中深刻分析了这个现象。工人阶级的孩子往往会重复父辈的命运，一辈子在没有前途的工作之间换来换去，永远无法逃脱阶层的束缚。古话说得好，龙生龙，凤生凤，老鼠的孩子打地洞，这不是宿命，而是社会结构的必然结果。打工者留给子女的，既不是翻身的资本，也不是洞察时代的远见，而是继续打工的优良传统。记住一个故事，有3个工人在砌墙，有人问他们在干什么。第一个工人说砌墙，第二个工人说盖高楼，第三个工人说建设新城市。多年后，第一个人还在砌墙，第二个人成了工程师，第三个人成了前2人的老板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同样是打工，心态和目标的不同会带来完全不同的结果。真正聪明的人，即使暂时成为打工者，也不会把自己局限在这个身份上。他们要么是为了学习管理模式，要么是为了积累经验和资源，最终目标都是走出来，创造属于自己的事业。肖申克的救赎中说，有些鸟是关不住的，它们的每一片羽毛都闪耀着自由的光辉。只要你心中有梦想，追求真正的自由，就一定能够找到属于自己的道路。第4个陷阱，多巴胺。想象一下，如果有人告诉你，现在有一种毒药，它不会立即要你的命，但会慢慢地改造你的大脑，让你失去思考能力，失去反抗精神，最终心甘情愿地成为别人的奴隶，你会相信吗？这种毒药真的存在，而且你每天都在服用。它的名字叫做多巴胺。多巴胺本来是大脑中的快乐因子，当我们做一些愉快的事情时，大脑就会分泌这种物质，让我们感到满足和愉悦。但是现代社会已经把多巴胺变成了控制普通人的终极武器。这要从美国的奶头乐理论说起。这个理论的核心很简单，为了维护精英的统治，最好的办法就是让底层民众沉迷于廉价的快乐中，让他们失去思考和反抗的能力。具体怎么做呢？就是制造大量的娱乐内容，让每个人都能找到自己的奶头。男性喜欢游戏，给他们制作更加刺激的游戏；不喜欢游戏，那就有电视剧、小说、短视频，总有一款适合你。用这些廉价的快乐把人们的时间填满，让他们没有时间思考，没有精力规划未来。更可怕的是，长期沉浸在这种廉价快乐中，会真正改变你的大脑结构。科学研究表明，过度刺激多巴胺会导致神经元细胞减少，神经突触连接变少，大脑中负责记忆的海马体体积缩小。这意味着什么？你会发现自己的注意力越来越难以集中，刚看2页书就想打游戏，刚工作一会儿就忍不住刷短视频。你的思考能力在退化，今天觉得这个观点对，明天又觉得那个观点对，失去了独立判断的能力。你的记忆力也在下降，经常出现骑驴找驴的情况，明明钥匙在手里，却到处找钥匙。这些变化不是偶然的，而是有人故意制造的结果。现代社会已经发展出了成熟的多巴胺商业模式，专门通过刺激你的情绪来赚钱。社交媒体利用点赞、评论、分享来刺激你的成就感，让你不断刷新页面。网络游戏通过升级、奖励、成就系统让你沉迷其中，不断充值。就连盲盒这种商品，
也是利用不确定性和惊喜感来刺激你的购买欲望。你以为他们在卖商品，实际上他们在卖多巴胺，让你上瘾，让你欲罢不能。最典型的例子就是短剧。为什么短剧让人上瘾？因为他们一上来就给你看最刺激的片段，霸道总裁壁咚，主角开挂逆袭，瞬间抓住你的眼球。剧情紧凑不拖沓，几分钟一集，正好利用你的碎片时间。题材丰富多样，总有一款适合你的口味。穷人喜欢追剧，每天下班第一件事就是看看有没有更新。但他们追的是剧，丢的却是人生。世界上最好的商业模式就是卖多巴胺，卖成瘾机制。但只有穷人才会掉进这种陷阱。澳门赌王何鸿燊曾经说过，我每天看着那些傻子在赌桌上赌博，但我自己从来不赌。多巴胺产业的操控还体现在食品行业。美国资本家大力推广玉米糖浆，因为成本低廉，被大量添加到饮料、零食中。穷人从这些食物中获得廉价的快乐，但健康状况恶化，出现肥胖、糖尿病等问题。然后，同样的资本家又通过医疗产业从治疗这些疾病中获利，形成了一条完整的盈利链条。这就是多巴胺陷阱的可怕之处，你用时间、注意力、健康换取短暂的快乐，而这些恰恰是你最宝贵的资产。一旦你中了多巴胺的毒，贫穷就会如影随形。想要摆脱这个陷阱，你必须明白一个道理，你前半生获得的快乐会用后半生加倍的痛苦来偿还。当35岁中年危机来临，当房价下跌，当配偶失业，当父母生病，这些突如其来的打击会让沉迷于虚假快乐的人措手不及。第5个陷阱，消费主义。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冬天的第一个蛋糕，这些原本不存在的节日被大量制造出来。双11、双12购物狂欢节更是让人眼花缭乱，各种营销套路层出不穷，诱导人们进行超额消费。你明明只想买一双鞋，为了凑满减却买了一堆不需要的东西。你以为自己占了便宜，实际上却成了商家精心设计的陷阱中的猎物。消费主义是为穷人量身定制的最后一个陷阱，也是最华丽、最难识别的陷阱。首先，消费主义擅长制造虚假需求。变老本来是自然规律，但为了让女性消费，整个医美产业、化妆品产业被制造出来。广告告诉你，社会认可的美是白又瘦，而你是不完美的，不够白，眼窝太深，眉毛没形状，轮廓需要修饰。于是你的梳妆台上堆满了各种美白、抗皱、防衰老的产品。电子产品的更新换代也是如此。手机厂商不断推出新款，每一代都声称比上一代更好、更美，功能更强。这些差异被无限放大，目的就是刺激你更换。但实际上，你买手机最初只是为了满足基本的通讯需求，那些花里胡哨的新功能你根本用不上。更狡猾的是，消费主义卖给你的不仅仅是商品，更是文化和情感。同样是衣服，为什么迪奥、香奈儿、爱马仕要比普通品牌贵几十倍？因为他们卖的不是衣服，而是奢华、优雅、尊贵的幻觉。他们请最美的模特做代言，营造出一种上流社会的氛围，让穷人产生错觉，只要买了这些奢侈品就能成为上层人。于是有人掏空积蓄买包包，有人贷款买钻戒，有人透支信用卡买化妆品。资本家说一辈子只有一次，傻子就掏出几年积蓄办豪华婚礼。资本家说钻石恒久远，一颗永流传，傻子就花大价钱买毫无价值的石头。资本家说有房才有家，傻子就掏空6个钱包，背上30年房贷。这就是消费主义的核心策略，把商品与身份、地位、情感绑定，让你相信通过消费可以改变社会地位。但真相是，消费永远不能改变你的社会阶层。
更可怕的是，消费主义制造了一种新型的奴役。穷人在工作中无精打采，但在消费中却显得极其有个性、有品味，仿佛消费满足了他们从未获得过的自由。但这种消费自由是真正的自由吗？当然不是。真相是，社会需要你消费，如果你没钱消费，就有好心的机构借钱给你，花呗、白条、信用卡、分期付款，甚至裸贷。然后你就陷入了债务陷阱，被负债驱动，只能一辈子埋头打工还债。我发现一个有趣的现象，那些喜欢负债消费的人，往往也是抱怨这个时代没有机会的人。他们一边抱怨生活艰难，一边却在各种消费陷阱中越陷越深。真正的富人从来不这样，他们会研究有钱人怎么赚钱，而不是关注有钱人怎么花钱。他们知道，只有穷人才会被负债驱动，真正的高手都是被兴趣和野心驱动的。消费主义最终制造了新的不平等。一个靠出卖体力和脑力的普通人，怎么可能通过消费与那些靠资本、靠不劳而获就能生活得很好的人平起平坐呢？那些不听劝告的人，为了让自己看起来像上层人，背负高额房贷车贷，让孩子上昂贵的私立学校，报各种兴趣班。这一系列行为注定了他们这辈子将深陷消费主义陷阱，永无翻身之日。现在我已经把这5个陷阱完整地展现在你面前。教育让你成为标准化的螺丝钉，婚姻让你背负沉重的枷锁，打工让你失去身心自由，多巴胺让你沉迷虚假快乐，消费主义让你债台高筑。这些陷阱环环相扣，形成了一个完美的控制系统。从你上学的第一天开始，就有人为你规划好了人生轨迹，好好读书，考个好大学，找份稳定工作，及时结婚生子，买房买车，然后在无休止的工作和消费中度过一生。这不是阴谋论，而是社会运行的客观规律。这个系统需要大量听话的、标准化的劳动力，需要稳定的消费者，需要不会思考、不会反抗的乖孩子。但是，认识到陷阱的存在，并不意味着绝望。相反，这是觉醒的开始。当你明白了游戏规则，就可以选择不按既定剧本生活。你可以选择终身学习，而不是被学校教育定性。你可以选择自己的生活方式，而不是被传统婚姻绑架。你可以选择创业或者自由职业，而不是一辈子打工。你可以控制自己的注意力，专注于真正重要的事情。你可以理性消费，把钱花在刀刃上。记住，你的人生只有一次，不要活在别人的期待中，不要成为别人故事里的配角。正如尼采所说，对待生命，你不妨大胆冒险一点，因为好歹你要失去它。最重要的是，要始终保持独立思考的能力。这个世界上有太多声音在告诉你应该怎么生活，但只有你自己知道什么样的生活才是值得过的。那些看似光明正大的人生必经之路，很可能就是为你精心设计的陷阱。而真正的自由，往往隐藏在那些不被主流认可的选择中。现在，你已经知道了这些陷阱的存在。接下来的路怎么走，选择权在你手中。关注我，我是才知道，带你解锁更多金钱的真相。